色小朋友哎。法国网红酷带着巧遇的台湾粉丝走一遭，黑暗当中有面容狰狞的假人会动哦，陈列配合灯光，让人感觉毛毛的。不要！这可是地狱啊！能有机会活着进去，还活着出来，一生能够体验几次？不知道是故意救救的，还是因为很久没有打扫，整个都挺有气氛的。走过了奈何桥，会有鬼差行刑，美国游客看得目不转睛。Interesting and different. It's very exciting. 位在彰化八卦山风景区，南天宫主事东岳大帝，是阴间的掌管神。因此庙方做动态展示，要人别做坏事，心存善念，多做好事，否则会下地狱。怕咯，有老干，怕嘛怕到老干。犯了什么错要拔舌头下油锅？场景的设计者还加进了对社会事的看法，例如当司法黄牛要被阎罗王审判，作假要害人当然要被暴打，可是连指路不分明，害人走错方向也要下地狱吗？这个门槛会不会太低了？就是像不能说谎，然后不可以欺负人家，啊，要孝顺父母。刚刚咱彰化人啊，这个设这个十八地狱，这个体验区吼，啊，真趣味，啊，真惊吓。虽然参观没有年龄的限制，但是因为声光效果十足，家长还是需要衡量小朋友的状况。做好心理准备的逛一逛，在炎炎夏日，或许会有那么一丝寒意。民视新闻李文华彰化报道。